今日推荐气步枪。你不要过来啊！爱气死我了！看看得了吧，真不推荐这个。街頭，冇去水，雙眼無辜地仰望向孤單的晚燈，是那傷感的記憶，再次泛起心裏無數的思念，以往片刻歡笑仍掛在臉上。願你此刻可會知，是我衷心的說聲喜歡你。那雙